觀山起霧，鑑嶺尋峰，山嶺為鏡，影間萬象，發現不一樣嘅城心。The Vista 觀嶺，依山而建，坐觀190萬方高爾夫果嶺四季景觀，背靠千年龍脈五桂山，遠眺36.4平方公里嘅長江水庫原生水系，俯瞰心中盛景，繁華觸手可及。坐享中山公認托級生態宜居品質片區，毗鄰多個成熟大型社區同埋綜合購物商圈，生活配套一應俱全。地處中山核心中軸交通要點，貫通東西，連接南北，揸車5分鐘可直達東區 CBD 商務中心。地處廣澳高速同埋中開高速火炬西樞牛嘅交匯點，更緊鄰深中通道中山城區第一站，長達深港珠澳30分鐘灣區經濟圈，全面擴闊你嘅生活版圖。人生就該有一片自己嘅山嶺，嶺上藏心，半山綠海，一窗一景，為你珍藏。依山勢鋪展嘅東方禪意園林，高低疊翠，移步換景，流溪輕吟，松濤陣陣，每一處皆密化着隱藏嘅藝術靈魂，每一個角落皆讓你細品時光分秒，正賞幽默快意，尋回最適合自己嘅生活共鳴。喺觀嶺，住所唔再係簡單嘅生活容器，更構築出一個全市罕見、全維度、全齡段嘅超感活力配套體系，喺寸土寸金嘅都市核心，堪稱奇蹟般嘅存在，只為滿足每一個年齡層對健康生活嘅向往。生活嘅每一刻都可以係悅動樂活嘅開始，每一處設施皆為活力加冕，每一扇窗前皆可觀活力綻放。官耀地產，寸寸精工，成就中山口碑傳奇。頂尖品牌聯袂，全現樓現房精裝巨作，每一套都係精雕細琢嘅藝術之作，每一處細節都彰顯住高品質生活嘅非凡品味。於雲端之巔，攬綠蔭之下，與觀嶺之上，觀愛心之海，觀山越嶺，悠然樂心。觀嶺，誠心半山綠車精品藝宅。